我要修理安东尼。你知道很多弟弟妹妹都曾经有过这样的误解吗？我家弟弟在4岁的时候，跟他6岁的姐姐呛瞎说：“呵，等我7岁的时候，我就会比你大了。”然后姐姐说：“你永远不会时，他还很不解地问为什么。”当姐姐跟他解释后，姐姐回忆，他当时看起来好不高兴哦。王培婷，我哥哥安东尼已经会认字读书了，但是他一本书也不肯让给我读给我听。他会跟同学布鲁斯玩西洋棋，但是当我也想玩的时候，他跟我说：“你不走开啊，我会揍你哦。”我会让他穿我的史努比毛衣，但是他从来不借我他的宝剑。妈妈说，在安东尼的内心最深处，他是爱我的。安东尼说，在他的内心最深处，他认为我臭死了。妈妈说，在安东尼的内心最深处，甚至连他自己都不知道的最深处，安东尼是爱我的。安东尼说，在他内心的最深处，他认为我还是臭死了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要修理安东尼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会有一只狗跟我回家。这只狗是我的狗，它会跟我在地上打滚，舔我的脸。如果安东尼想要摸它，我的狗就会咬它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安东尼会得德国麻疹，然后爸爸就只会带我一个人去看棒球赛。之后安东尼又会得腮腺炎，然后妈妈就会只带我一个人去看花展。之后安东尼会感染病毒而得重感冒，然后爸爸就会只带我一个人去看电影，除非我愿意，不然我连一粒爆米花都不会留给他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们会比赛跑步，到时候我会跑得比他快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们会比赛跳高，到时候我会跳得比他高。之后我们会玩孔子下山来点名的游戏，出局的人总是他，到时候他一定气炸了，哈哈哈哈哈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就会读报纸啦，而安东尼还是只会读小小孩的 ABC。到时候我会问他，你支持的总统候选人是哪一位呀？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会倒立，而且我的腿会笔直不动，不会像安东尼那样摇来摇去。如果有人搔痒我，我也不会倒；如果有人拿老虎钳威胁我，我也不会倒；如果有人叫我放弃，不然就揍我，我的腿还是会笔直不动。而安东尼只要有人轻轻搔痒他，他就倒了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就会削铅笔咯，然后我会跟安东尼说，很简单哦，就是这样削嘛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就会漂浮了，但是安东尼只会沉到水底。我敢站上跳板往池里跳，但是安东尼试了好多次还是不敢。我还知道怎么在水里换气哦，可是安东尼只会咕噜咕噜咕噜的喝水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会比安东尼高，因为都只吃胡萝卜、马铃薯这些营养的食物，而他总是吃一些软糖跟色素果汁。到时候我会把他的红球鞋放到架子上最高的地方，高到他站在椅子上都拿不到。到时候他会求我帮他把球鞋拿下来，我会说，你要说请。如果他不肯说请，呵呵呵呵，那么他的100年也拿不到他的球鞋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会心算7加4加10加3。安东尼只会1加1等于2，而且他还要用手指头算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们会比赛跑步哦。当我跑过街角的时候，安东尼连消防栓都还跑不到。下一次我会让他先跑，哈哈哈，但是他还是赢不了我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的朋友会打电话给我，没有人会打给安东尼。我会受邀到查理家过夜，还有艾迪家，还有戴安娜家，但是安东尼只能待在家里睡觉。安东尼明天见哦，我会这样跟他说。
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会帮大人从超市买回来的东西，然后他们会说我很强壮，而安东尼的力气根本做不了这些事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会知道哪边是左边，哪边是右边，而安东尼却分不清楚东西南北。到时候我还会看时钟上的指针，而安东尼却永远也弄不清楚现在到底几点。到时候我还会知道我们家住在哪条街、哪个城市，甚至我连邮递区号都知道哦。但是安东尼却连自己家在哪都弄不清楚。如果他迷路了，我猜我还得去把他找回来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安东尼还没学会骑脚踏车，而我却可以一边骑一边放双手。你还是一直跌倒吗？这样时候我会这样子问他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敢让罗斯先生把小木片放进我的喉咙里检查。如果他要帮我打针，我连哼都不会哼一声。罗斯先生会跟安东尼说：“勇敢一点啊，学学你的弟弟。”但是安东尼做不到，就是做不到哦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的牙齿会开始掉，我会把掉下来的牙齿放在床底下，然后牙仙会用几块钱来换我的牙齿。安东尼牙齿不会掉，他只好开始摇他的牙齿，一直摇，但怎么也摇不下来。我可能会把我的牙齿卖一颗给他，也可能不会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只要玩宾果游戏，我就会赢。安东尼连一次也赢不了我。玩井字游戏，不论我选圈还是叉，赢的都是我。安东尼，我也救不了你。到时候我会这样说：安东尼来了，他想把我赶出游戏室。他说我臭死了，他说他要揍我，所以现在我不得不赶快跑。但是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就不必逃跑了。等我6岁的时候，我要修理安东尼。